命运的四周，不会游泳也要学会的水中自救。落水时，双手举起向下拍打，并大声呼叫引起注意。抱住现场的漂浮物，或脱下衣服，从头后向前抛，形成浮具。写出甩某漂，吸气后脸朝下埋入水中，手脚自然下垂，保持静止。仰漂，双手张开平躺在水面，等待救援。教育部体育署关心您。